在意大利举行的 G7峰会不久前落下帷幕。这次 G7峰会达成了一项重要的协议，就是将以俄罗斯被冻结的3000亿美元海外资产做抵押，为乌克兰提供500亿美元援助。其中呢，大部分将会以美国政府贷款形式提供。王先生，据您所了解这个协议是如何达成的？又是否隐藏着一些危险和漏洞呢？这个协议实际上我们说在俄乌冲突刚刚爆发之后，这个可能就在这个美国包括欧洲有一些当时的一些政要就提出来了。当然，这个就存在一个比较大的风险。那首先第一个风险就是，这个在这之前我们说这是没有先例的。那么如果要破了这个先例的话，那么首先就冲击了我们说这个秩序或者说这套制度长久以来的它的一个合法性或者说合理性，因为这套制度是你西方自己构建出来的，是你自己一直以来搭建和维护的。那么你现在要亲手去破坏它，然后把这个金融工具然后武器化，然后呢加剧这个包括我们说在美国这个对外利用经济手段进行长臂管辖这个问题上的一个争议，这个对于很多全球南方国家来讲，实际上这都是产生了一种风险或者潜在的一种威胁。俄方已经明言西方将会遭到俄罗斯最强烈的报复，俄方的报复会让西方感到痛苦。那么俄罗斯会如何报复呢？在美国方面第一时间做出决定说他要动用俄罗斯被冻结海外资产之后，俄方的反应呢是非常迅速的。比如说很快俄罗斯对在他境内的美国的一些金融机构的资产，包括我们知道像什么摩根大通等等这样一些资产呢，进行了罚没和冻结。我们看到在针对美欧联手对俄罗斯制裁这个问题上呢，俄罗斯其实从一开始它的目标就很明确，就是它要有意的利用美欧之间在这些问题上的分歧和矛盾，它要达到一个它要做出一个差异性的对待和反应，因为这样的话，它可以逐渐的在美欧之间呢找到缝隙，而且让他们之间呢始终不能够协调一致的来对付俄罗斯。这次 G7峰会期间呢，美国、日本分别与乌克兰签署了双边安全协定。那么，王先生，您以前呢曾经分析过，乌克兰是希望和北约国家分别签订双边安全协定的。那么现在呢，美国、日本与乌克兰签署双边安全协定，对乌克兰来说意味着什么？乌克兰能否获得真正有效的安全保障呢？这些国家实际上对乌克兰签署这个双边安全保障协议，它之间实际上是有很大差距的。因为什么呢？因为很多国家跟乌克兰之间签署这个双边安全协议呢，有的国家是一个政府行为，但是这个政府跟乌克兰之间签署了这个双边安全协议呢，它只是在这一任政府的任内它是有效的。那么如果这个政府，比如说我们说，这个执政党换了或者说这个总统大选换总统了，那么可能你这个政府跟乌克兰政府之间这个双边协定就会出现一个变数。就我们所知的是，美国和法国在这个问题上，它就是典型的两个不同的案例。那么美国呢是拜登政府跟泽连斯基政府签署了政府间的这个双边安保协议，但是呢法国政府呢就马克龙政府跟乌克兰之间签署的呢，在法国的国民议会上获得了通过，也就是说它变为了法。但是像在美国拜登政府跟泽连斯基政府之间的这个呢，我个人认为这个就比较有变数。在瑞士和会召开的这个背景之下，俄罗斯总统普京提出了最新的停火条件。孙先生怎么看普京所提的这样的一个最新的停火，或者说实现和平的条件？俄罗斯大概在今年以来一直说，这个对于和谈呢，其实一直是开门的，一直是保持一个开放的态度。所以说，现在这个你提出一个和平的方案，我也提出来，但是从内容上来看呢，我觉得是大概只是说要宣示一下，这个更多的是一种怎么说呢？这个加入到这个瑞士和平峰会这个外交的博弈里面去，其实它距离这个和平谈判，距离去解决俄乌冲突，我觉得相距甚远刚才这个孙先生讲了，现在双方在外交上是打擂台的这样一个态势。这边呢有乌克兰推动的这个瑞士和平峰会，然后这边呢有普京提出了这个俄罗斯新的，虽然说是新的，但是实际上也不新的这样一个和平的方案。这样一来，让我们看到的是，现在就无论是国际社会有多少的这个和平力量想要推动去解决，但是如果在俄乌双方之间，他们不把这个政治目标降下来，不呈现出一种相向而行的姿态的话，国际社会的这个和平力量它的这个推动方向它始终是找不到这个着力点。
当地时间6月9号，5年一次的欧洲议会选举在俄乌冲突持续近2年半后的焦灼状态下落下帷幕。欧洲议会是欧盟3大机构之一，与欧盟理事会共同拥有批准欧盟预算委员会和欧盟委员会提出的预算草案的权利。随着这场有着政治风向标意味的选举结果出炉，欧盟国家遵循相对温和路线的政党接连受挫，多国极右翼政党斩获颇丰。欧洲议会的光谱右移也引发了乌克兰的担忧，其担心极右翼议员的到来可能会削弱该国在这个关键时刻所需的关键支持。而从目前的局势来看，法国的状况最为岌岌可危。在这次选举中，法国极右翼政党国民联盟获得约31.5%的选票，而马克龙所在的执政党复兴党则遭遇惨败，得票率仅为14.6%。这迫使他宣布解散法国国会，举行闪电大选，以自己的政治生涯做出豪赌，要在国内重建政治威信。法媒报道称，这是自1997年以来法国总统首次提前解散国民议会。要知道，马克龙对支持乌克兰一直很积极，在国内政治麻烦还看不到头绪的情况下，6月15号他就亲赴瑞士，在乌克兰和平峰会上公开呼吁，乌克兰的和平不能以国家的投降为代价。其实此前，马克龙多次公开声称，不排除向乌克兰派遣地面部队，对乌克兰的支援不应设限。法国将尽一切努力，使俄罗斯不会赢得这场战争。当地时间6月6号，马克龙就宣布计划向乌克兰提供幻影2000战斗机，并协助培训乌克兰飞行员。据报道，法国这次向乌克兰提供的是幻影2000 5型战斗机，预计将达到40架。与此前比利时、挪威、丹麦和荷兰等北约盟国承诺援助的约80架美制 F-16战斗机相比，幻影2000的空战能力更强，其雷达探测能力、使用空导弹的能力都在不断强化，显然会有助于帮助乌克兰夺取俄乌战场上的制空权。法国国防部长勒科尔尼也表示，法国将在今年向乌克兰交付8万发155毫米口径炮弹，其中包括陆军现役最为先进的 Rolik F3 型炮弹。然而，马克龙政府的对乌承诺如今正面临被放鸽子的危险，因为这次在法国获得的选票第1名的国民联盟对基辅提供攻击型武器持怀疑态度，并反对对莫斯科实施无用的禁运。Emmanuel Macron a instrumentalisé l'Ukraine depuis d'ailleurs 2 ans. En réalité, il l'a fait pendant la campagne présidentielle. Il continue à la faire, presque jusqu'à la nausée. C'est gênant. 作为法国极右翼政党国民联盟的领头人，勒庞曾3次参加总统选举，在最后一次仅以4.7个百分点落败于马克龙。外界总结他失败的原因，除了竞争对手的优势外，还包括他的一系列言论，以及2017年以总统候选人身份罕见与俄罗斯总统普京的会晤，这些都给他贴上了亲俄的标签，进而被视为最危险女人。马克龙在总统竞选期间就试图炒制法版通俄门议题，攻击勒庞与俄罗斯关系密切，指控他的政党曾向俄罗斯的银行借贷。在这种情况下，巴黎政治决策研究中心主席尼古拉斯·坦泽认为，如果法国极右翼国民联盟成功进入国会的话，此前商谈好的军事教官、幻影战机、使用西方武器袭击俄罗斯本土等议题都会有被搁置的危险。因为极右是亲俄的政治力量，他们肯定会搁置马克龙提出的这些援助的一些措施。第二点呢，我们知道呢，总统呢对外交是有专属权的，如果不需要国会批准的一些措施，他仍然可以继续做。但是从马克龙的角度来说呢，他必须正视民意。因为如果极右能够当选，那就说明民意是不赞同他的内政外交政策的，所以他呢也不会在这个时候呢还要把援乌的问题作为重点。除了法国，其他欧洲一些极右翼政党也对欧盟继续援助乌克兰的政策持怀疑态度。德国选择党和荷兰自由党等政党很可能在新欧洲议会中拥有更多的话语权。荷兰自由党最近在全国选举中获胜，并承诺停止对乌克兰的援助。德国选择党则一直在宣扬对俄罗斯的制裁给德国带来了严重的经济困难。这些极右翼政党认为，欧洲需要与俄罗斯重新接触，以确保和平与繁荣。但同时，也有分析指出，由于一些极右翼党派在援乌等议题上存在分歧，他们会在多大程度上联手影响欧盟议程，还有待观察。而执政的建制派力量在短时间内仍能应对右翼的挑战。
欧盟的政策不会出现全局性的大变动，俄乌冲突也不会因欧洲内部政治力量的变化而发生根本性的转折。当地时间6月14号，欧洲理事会轮值主席国比利时说，欧盟各成员国的代表原则上同意于6月25号开始与乌克兰和摩尔多瓦进行入盟谈判。按照法新社的说法，欧盟将在6月21号召开的会议上正式批准有关决定。欧盟27个成员国必须一致同意启动谈判。不过，乌克兰要加入欧盟绝非易事。此前，乌克兰总理什梅加尔就曾坦言，这是一项极其艰难的工作，因为乌方需要完成2739项立法才能实现与欧盟法律接轨，这是一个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任务。此外，英国《每日电讯报》还援引匿名北约官员的消息报道称，北约国家正在规划用于调兵的陆地走廊，目的是在冲突发生时能够尽快将美军的装甲部队送往欧洲的前线，从而为与俄罗斯之间可能爆发的大规模地面战争做准备。报道指出，这些正在规划中的陆地走廊共有5条，路线均为从欧洲国家的主要沿海港口指向与俄罗斯及俄盟友国家相邻的北约东部边境。报道称，目前排在第1顺位的计划是在战争爆发时让美军在荷兰登陆，然后通过铁路经德国前往波兰。每日电讯报在其报道中进一步透露，北约国家也在为其他情形做准备，比如扩展连接其他港口的陆上走廊，以防在战争情形下运输线遭到俄罗斯军队切断。不过，这些据称酝酿中的军事行动方案此前并未对外公开，目前相关国家也未对上述报道进行直接回应。其实呢，北约都很清楚啊，俄罗斯呢作为一个核大国，拥有核力量的国家之间是不会发生战争和冲突的。欧洲呢，其实是在各个方面都在做好如果特朗普当选这种准备，对乌克兰的援助呢也是其中之一。另外还有一点呢就是我还是个人判断包括欧洲也好，美国也好，其实呢都不想再打下去了。那么现在这个时候呢，应该是各方在正式谈判之前，应该说叫价，就是提高自己的筹码，就是表示第一我绝不妥协，第二我呢做好了应对你俄罗斯要想进一步采取动作的话，我们的一种准备。如果在接下来的几个月里面，乌克兰还是难以逆转战局，甚至不断的失地失人，那么北约或者说北约中的某个国家，比如法国，会不会亲自下场呢？孙先生，我觉得到现在为止，这个北约也好，这些国家，它是要防止出现这种态势。目前呢，这个北约包括北约秘书长，其实在推动，就是说对于北约要对这个乌克兰持续的年度的这种支援，这个包括匈牙利在内呢，就是说这不会去阻拦这个事情。也就是说，北约持续的常态的去支持乌克兰，大概是一个应该是可行的。另外一个就是法国说这个下场，这个包括派这个志愿军这个或者是志愿人员这个事情，实际上也是一种威慑。总体来讲，北约的这个绝大多数成员国对于一个问题上，它是有一个红线，那么就是又要确保这个基辅的这个政权不崩溃，或者说不被颠覆，在这个问题上他们是有红线的。如果基辅的这个政权的安危受到威胁，或者说俄罗斯对乌克兰使用大规模杀伤性武器，我个人认为也不排除北约可能会直接派部队下场。现在就有一个现实的问题，那也就是 F-16马上就要到乌克兰了。那么也有人呢提出 F-16有可能采取一种部署模式，也就是说呢，它平时后勤维护保养都是放在乌克兰之外，但是呢作战的时候它飞进乌克兰。那么这种情况会出现吗？如果真的出现了，会导致什么样的后果？崔先生，这样一来呢，我觉得其实就给了俄罗斯方面要打击这个 F-16战斗机，甚至有可能会把这个战火进一步延伸到这个乌克兰以外的这些北约国家的一个充足的理由。因为我们知道此前在针对这个 F-16可能进入乌克兰这个问题上呢，俄方已经多次表态，就是说只要你来了，就会成为我合法的打击目标。而且这个来和去之间，我觉得这个里面呢也有很多的这个细节对俄罗斯来说呢是可以去琢磨的。如果你平时 F-16是停在这个北约国家的空军基地里面，那你起飞以后，你是先要进入到乌克兰的基地，然后再去发动打击呢，还是说你直接从北约国家升空以后，你就直接去打击俄罗斯目标了？那如果是这样一种情况，毫无疑问就可以被俄罗斯解读为
那就是北约已经直接正式的参与了俄乌冲突。那这样我们就知道，那可能就会意味着当前的形势呢会迅速的失控。所以我想在这个问题上，实际上现在无论是乌克兰还是北约，还没有真正找到一个既能够让 F-16发挥效用，同时呢又能够确保 F-16能够生存，同时呢还要避免俄罗斯方面利用这个新的情况来实现这种所谓冲突的升级。欧洲议会重新洗牌。目前来看，本次欧洲议会的选举啊，中右翼势力仍然是坚守阵地，但是极右势力的崛起也不容小觑。欧洲政治生态的向右转，极右翼的崛起，是否以及如何来影响欧洲对于俄乌冲突的态度和政策呢？崔先生。如果从目前多数的极右翼政党的主张来看呢，他们比较拒绝现在欧洲主流政治提出的那些高大上的那些命题，比如说保卫乌克兰就是保卫欧洲，保卫乌克兰就是保卫民主就是类似于这样的口号，我觉得对极右翼政党来说呢，他们是拒绝的。当然，现在呢还有一个，我觉得接下来不确定的是，极右翼政党毕竟现在多数呢仍然是在野的一个状态。那如果真的到他们执政的时候真正面对很多具体现实的问题的时候，他们政策调整的幅度又会有多大？毕竟呢，我觉得现在在一些国家，现在要去支持乌克兰，而且一定程度上把俄乌冲突看作是欧洲自己的事情，这个民意呢，在一些国家还是占主流。所以到时候如果极右翼政党上台以后，他也要看那个时候民意发生的一些变化。其实他们，我觉得体现出来一个最大特点就是他们非常的灵活务实，就是无论是来自各党各派的主张，只要服务于他们的利益的话，他们是随时可以拿来用的。乌克兰危机继续延宕这样的一种情况下，它是否会进一步的加剧欧洲内部的分裂？这种分裂在最糟糕的情况下会发展到什么程度？崔先生。其实从一开始呢，我觉得至少在危机爆发之前呢，欧洲是不太愿意说一下子就转入到一个以军事和安全手段来解决危机的状态。但是现在的问题呢，就是只要美国方面对于欧洲的地区战略，对于俄罗斯政策不发生根本改变的话，那一定程度上，欧洲的这种角色它到了一定程度，它就会碰到天花板。这个天花板就是美国一定是强调北约来主导欧洲的安全，而不是由欧盟来主导欧洲的安全。所以我们看到，在这个暗流涌动之下呀，其实现在欧洲各国之间的并没有形成一个清晰的、明确的共识。其实还有一个重要的因素呢，就是俄罗斯方面释放出什么样的信号。其实我们看到，在去年在所谓的这个乌克兰方面处于一个比较艰难的状况的时候，其实欧洲内部已经有一种声音，就是说能不能在这个时候呢找到一个转向政治解决的方向。但是有一个前提，就是俄罗斯呢要相应的释放出一些缓和的信号，欧洲呢就可以借坡下驴。但是不幸的是呢，我觉得现在由于欧洲和俄罗斯之间缺乏基本的互信，所以这个相对相向而行的这个信号呢，并没有释放出来，而且也没有被对方呢充分的捕捉到。俄乌冲突不断延宕，已经带来国际战略态势的深刻演变。美国和北约不断煽动安全焦虑，也试图影响中国。对此呢，中国既要劝和促谈，又要与国际上要战争反和平的力量做斗争，到底该怎么做？我们何以自处？崔先生，我觉得总的来说呢，现在呢，应该说促使俄乌双方坐下来，促使国际社会真正开展一场和平的这个因素呢，还不完全具备。所以一方面呢，我们要不断的去推动劝和促谈推动国际和平力量的增长，但同时呢，我们要不断的去冷静的判断形势，因为最终这场冲突它决定的不仅仅是俄乌两国的命运，而且它一定程度上会决定整个欧亚大陆的政治和安全格局。所有的冲突都要在谈判桌上解决，我相信俄乌冲突最后会有一个和平的局面。但是现在能够看到是相关的各方呢，他们都追求自己的这种胜利的目标。那么从胜利到这个最终各方能够实现的一种和平局面，我认为还可能是有相当的时间，还有各种各样的变数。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也要审时度势，然后这个选择合适的时机去推动这个劝和促谈。我个人觉得是以静制动身震不怕影子斜。这个中国最重要的还是要在国际上这个去坚定的捍卫联合国宪章以及这个现代国际关系基本准则，以及我们自己所提出的这个和平共处5项原则，这个立场首先是最为重要的。